到这北美联邦今天是8月3号东部时间早上10点半啊，刚开盘1个小时，三大股指目前看被 FANG 给顶了起来啊，纳斯达克上涨1.43%，道琼斯0.47%，标普500上涨0.73%，WTI 原油期货是94.6，黄金1774。那这几天呢，非常多的美联储嘴炮啊，来往我们这个方向打过来啊，告诉市场他们认为的加息路径会怎么样。那首先来看一下昨天梅希特啊，就是克利夫兰联储的主席啊，他周二受访的时候说了什么？他说，由于通胀尚未见顶，美联储还需要加息啊。那梅希特受访时说我们还有更多的工作要做，因为我们还没有看到通胀出现转变，这必须是持续数月的证据表明。通胀首先达到顶峰，然后下降。然而我们还没有看到它达到顶峰啊，所以我们现在对这个8月的这个临近预测，目前我们看到的 CPI 从当时的9点几稍微有所下降啊，现在是下降到8.83了啊。那美联储上周呢？我们发现了它就是7月的 FOMC 又加息了75个基点，这是连续第2次的加息75个基点，而且当时鲍威尔表示我们已经达到了这个 neutral rate， 就是一个中性的一个利率，又不会给经济施压，也不会太过于放松，一个比较中性的水平而且鲍威尔说，如果通胀还是没有缓解的话，9月份可能出现或者再次出现这种异常大幅度的加息啊。那克利夫兰联储他所表示的这些意思，我是非常重视的，因为这些 CPI 的临近预测数据模型都是他的这个地方联储所做的，所以他看到了很多关于通胀的经济数据，而且他对这种经济数据的感觉应该是非常对的，所以目前他出来给我们嘴炮的意思就是说，他认为下一次加息还是要再上调，继续第3次上调75个基点啊，75个基点。然后我们再来看一下布拉德昨天出来给我们喷了一下，然后今天早上又出来 CNBC 给我们喷了一下，那这2次出来嘴炮基本说的东西一样啊，那他就是在说他仍然认为经济是可以避免衰退的，然后就是还是可以软着陆啊。那尽管他预计央行将继续加息以控制通胀啊，他说。我认为第2季度通胀比我的预期要高，那既然发生了这种情况，我认为加息力度将不得不比我之前所说的要高一点。那布拉德估计到2022年的年底，就是今年年底，他说作为这不是联邦基金利率可能不得不升至3.75%到4%。然后在今年的4次加息之后，目前的利率是2.25%到2.5%而且呢，昨天的时候，市场对美联储的预期认为年底加到3.25%到3.5%这是昨天的市场预期。那布拉德出来说是要3.75%到4%，所以就说还差0.5%呢市场预期和他的认知还差了0.5个百分点。那布拉德表示，美联储在致力于对抗通胀的方面的信誉将有助于其避免这个经济陷入困境。然后布拉德还将美联储目前的情况与央行在1970年和80年代初面临的问题进行了对比当时滞胀时期那他说通货膨胀目前处于1981年以来最高的点然后他表示相信今天的美联储不必像1980年代的时任主席 Paul Volcker 那样将经济拖入衰退所以他整体说的话是比较走鹰派的，但是呢也不是特别鹰派。他说虽然我们现在到1980年的通胀水平，但是我们不需要 Paul Volcker， 我们不需要走 Paul Volcker 的政策，我们不需要把利率降那么高因为他现在就是说我们不需要像之前那样把利率或者联邦基金利率升到这个通胀以上的位置才能控制住通胀。他认为也许在通胀以下就能控制，因为咱们现在 PCE 是6点多，6点多的 PCE 的话，你的利率应该升到6以上了。然而他这次可能说我们不需要这么高就能控制住这次通胀那我们再来看一下市场的变动因为这2个鹰派联储的嘴炮发生什么变化？上面这张图是老图，是2022年的7月27号。在7月 FOMC 会议之后的这个的加息利率市场预期，然后这个是今天早上，下面这张图是今天早上看的这个8月03，就是今天早上我们看到现在之前9月份认为是加息275到300，就加息50个基点，然而今天早上呢，经过2位鹰派大佬的嘴炮，我们发现了它往上升了25，就是下个会议就是9月
市场继续预期再来一个75个基点，就是连续第3次75个基点啊，然后11月、12月只上升25%到325到350啊，所以这个和布拉德说的还差了50个基点啊。布拉德说要375到400，今年年底375到400，市场预期325到350。那这个和上一次的这个年底的预期是一样的，不过这些百分比现在还是在动，因为刚出了嘴炮，市场还是在消化美联储说这些话。但是要注意是明年2月、3月它的升息已经预期到了350到375啊，还是比布拉德说的差了25个基点啊。我们再来看。那好，作为一个广告啊，这个富途木木现在有这个活动啊，在今年的8月7号之前入金送10股啊，有这个10股的股票赠送啊，详情看一下置顶评论啊。那么再看一下 Bill Ackman 啊，这个是对冲基金的Pershing Square 的 CEO Bill Ackman， 他昨天受访的时候喷了一下关于这个他认为现在经济的问题，他对经济的看法，还有就是说他认为美联储应该怎么做。那他说经济现在相当强劲，问题是6到12个月之后它会在哪里啊？他说我们处于充分的就业状态，我们有很多的工作机会，工资在上涨。那这个周末呢，我有机会与 Jamie Dimon 来交谈啊。那 Jamie Dimon 就是摩根大通的 CEO 啊。那 Jamie 谈到这是银行的消费者部分有史以来违约率最低的时期。他说我认为我们拥有资本充足的消费者，尽管我认为低收入人群正在从更高的汽油、食品价格以及租金中承受到更大的压力。他说我认为经济的最大问题是通货膨胀。不幸的是，美联储所采取的措施尚未奏效。目前的2年期国债收益率低于 2.9%。 那2年期国债收益率就是我们市场现在所认为的2年之内联邦基金利率会在什么位置。现在市场认为2年后不是2年之内，是2年后联邦基金利率只能达到 2.9%。 然而我们今天的利率已经达到 2.5%， 也就是说市场说未来2年美联储只能再上涨40个基点啊，就这个意思。那他说我认为这个美联储必须积极加息，我认为利率必须保持在 4% 以上啊。但和布拉德刚才喷的已经非常接近，布拉德说是今年年底到 3.75 到4啊，年底到 3.75 到4，然后 Pershing Square 这位说我们必须把利率坚持在 4% 以上，然后还给了个时间，他说12到18个月左右啊，4%以上12到18个月左右才能消除这种通胀啊。然后他说他们甚至可能需要采取更高的利率啊，也许4%以上都不够，可能来个5 handle 5点几啊，可能最终那当然还要看这个数据的演变啊。那他又说市场最大的风险是人们没有将其定价啊，或者是说我们说它理解为正确的定价啊。就像我前面说的，周二的时候啊，人们或者市场还是在认为年底只加息到 3.25 到 3.5啊。那今天早上和昨天包括包括布拉德在内的各个鹰派联储、各个地方联储主席都出来喷，我们需要更快的加息速度，希望市场能够快速 price in 一个更鹰的美联储。因为很明显，就像我以前说的，很明显现在的通胀没有下来啊，甚至是前瞻的通胀数据，就像是现在才8月3号，8月的这个通胀预期看起来仍然不好啊，这些都是前瞻的数据，看起来通胀也不是特别乐观，所以市场现在需要快速的 price in 一个没有他们现在认知这么割的一个美联储啊，因为很明显美联储不可能这么割啊，从今年的数据来看啊。我们再看一下 Robinhood 本来是说在这个周3的时候发财报，然后昨天就是发了个裁员消息，顺便把财报提前1天给发了啊。那这个公司发布 Q2 的这个收益报告呢， Q2 就是在这个位置，预期是每股收益下跌37分，然而得到的是每股收益亏损34分啊，就是比预期亏损的稍微这么少了一点点。然后毛收入呢是 3.18 亿美元，是低于预期的3.21 亿美元。那昨天我看的是盘后没有什么动啊，盘后只下降了 0.65% 啊。然后呢，他们的这个 CEO 叫特涅夫啊，周二在新闻稿中表示说，这家金融科技公司将裁员约 23% 啊，23%。就相当于1/4就卡掉了啊，不过只有780人啊，他们员工不是特别多啊，23%就是780名员工。那员工主要集中在运营、销售和这个项目管理职能部门啊，就是这种 sales、marketing，这种东西。大家发现没？现在
裁员基本先裁 sales 和 marketing 啊，但是真正去做这种生产的或者对这个服务，比如你看他不去 fire 这些lay off 这些做软件设计的啊，他还是先干一些没那么硬的手艺没那么硬活的那些人啊。那在新闻稿中说啊，这个特涅夫指责宏观经济环境宏观经济恶化，通胀处于40年高位，伴随着广泛的加密货币的崩盘啊，所以导致了他做出这一个决定啊。那 Robinhood 曾在4月份的时候解雇了9%的员工啊，现在来一波更狠的，再咔23%啊。那特涅夫说，我想承认这些类型的变化是多么令人不安啊。那当然，我们作为投资者看着也非常不安啊。我个人没有投资 Robinhood， 我不认为我会，我不认为我会未来会投资 Robinhood， 现在我也没有投资 Robinhood 啊。那这个只是分享这个只是给大家说，主要是这个裁员的部分，就是说我更多的证据说明了现在这个逆风的经济环境开始打击就业市场啊，或者正在打击就业市场的早期阶段。我们周五的时候非常重要的经济数据会发布，这个虽然比较滞后啊，但是也非常重要，那就是非农的就业数据啊。好，这是北美网，感谢收看。